这不是说不喝吗？皇上喝了这么多酒，应该喝点醒酒汤，缓和缓和。想说不喝就不喝。娘娘，皇后奶奶，娘娘。 皇上要是生气，要责要罚，臣妾不敢多说什么。只是皇上不爱惜自己的身体，臣妾实在是心疼。臣今日累了，就在令妃这歇下了。皇后也回自己宫里，冷静想想，自己有何错处。